宁儿，他不愿出宫。我知道，什么都不用说，先回家疗伤。 这是他留给我的最后的东西。这终究是他自己的选择。 他不愿意，我们又能如何？你说的对，我空有脾气，没有本事，自以为能改变命运，可到头来不过是个跳梁小丑，谁也救不了，谁也护不住。你不是宁儿。 这个世上本就多的是波折之事，你想改变旁人命运，本就难于登天。容易的路，多的是人走，但崎岖之景，要的却是勇气。相信我，只要不放弃，一定还有机会。今日你受的委屈，来日我一定会加倍帮你讨回来。 你只需耐心些，再耐心些，好吗？那公主殿下的他阿杰何时才能踏破关门，你再回来？他一定会回来的，我答应你，他一定会回来。 老爷、夫人，前院来报说，派去接二姑娘的马车迟迟等不着人，二姑娘到现在还没回来。哦，都什么时候了，这个时辰还在外面闲逛呢？好了好了，今日街上有很多送家官礼之人，也许是在那儿耽误了，我带人去找找。哦，那老爷当心啊。好的好的。好的 这这这，吁吁！先生到了。 先生，江大人，快去把莲儿、棠儿叫来，傅小姐进府。